乡亲朋友，大家好！又到了运动的时间喽。我是立新医院运动医学中心物理治疗师李淑芳。今天来你恐好了认同的是我们的运动医学中心物理治疗师林正刚，以及我们运动医学中心运动管理师高景荣。那今天到放喜，我们要开始做运动以前呢，我们先来做个暖身操。有伴走嘞，好，来2只手握拳，好。你走对了，打针，看一下哈。脚呈弓箭步，好，整脚溜而起跳弯时候，然后我们的手臂跟前背哈呈90度，然后在这边做原地像跑步的动作。好，做这个动作的时候要注意哈。那我可以示范一下我们正刚老师哈。第一个，你的手肘要90度，好，那也不用调后背哈。稍微溜往后就可以了，不弄会打拳，还有毒蛇的脚力。好，在这个地方呢，我们来做原地的跑步运动，可以等下来走哈，很好，慢慢的走。假使说体力不错的话呢，就可以慢慢的加速，速度再快一点哈。你过来好脚对哦，1、2、1、2。对，好，加速快一点。好，你呀，整片走后嘞，我们现在往左边来走哈，来转身往左脚，在前面，整脚在后边。好，一样，手背靠着身体的两侧哈，然后做前后摆动，跑步，很好，来，慢慢的，那手的幅度呢，不是同台哈，我们就这样慢慢的。好，你一直做这个运动呢，其实原地脚不是挺痛。我们一般来说的话，这个身体是会慢慢的热起来哈。身体热起来之后，血液循环就会比较好哈。好，2、3、4，好，回来。给小安的走的是身体侧边的伸展哦，一样两只脚跟你的肩条平翻，手打开来，好，吸气。吐气，右手在下，左手在上。对，往侧边伸。好，来吸一口气，吐气，数寸次。过来往左边哦，吸气，吐气，右手上，左手下。好，来吸一口气，吐气回来。过来整边哦，好，右下左上，很好，来吸气，吐气回来。好，数表下来。那接下来呢，运动下肢哈。来手叉腰，吸气，吐气，整个对往下哭一下，再回来往左脚哦，吸气，吐气，好，过来走一遍，吸气，很好，蹲下去，再来左脚，对，很好，好，那再来呢，记得腹式呼吸吗？我们再来做腹式呼吸，好，吸气，吐气的时候右手上，左手下。都是够力，整个把我们的身体拉开，表下来，来吸。好，吐气的时候呢，右手向后背，左手向后背哈。好，来吸气，吐气，慢慢的表下来，过了一遍哦，吸，吐气下来，好，吸气，吐气，好，你做的两脚妹哈，来吸。好，放下来，好，来吸气，好，吐气，好，过了一遍吸，很好，表下来，过来吸气，好，吐气，好，以上的暖身运动走胎，你的贵性我觉得很热吗？这就代表你身体快时准备要走运动哦。接下来我们就来介绍今天的运动哦。乡亲朋友，你暖身运动走胎，接下来手来走运动哦。今天要介绍的运动呢，是针对叔公阿爸或绑眉来讲很有效的一个运动哈。一般不开老人家来讲哈，可能行动会比较慢，因为感到说
再不动呢，体力变差了哈。金叶润筒呢，就可以让你的体力更好哈。天天啊，你都要强下来做润筒哦。啊，首先呢，我们先让脚拉肩头平翻，好，然后两只手打开来。好，来吸一口气，吐气的时候往上拍，整脚卡起来，很好。来吸气，吐气完，左脚放下来。嘿，就是这样子哈。哎，你过来走一遍哦，吸气，吐气，整脚放下来。好，那如果说你走人头来讲哈，能力好，我们是走在听我们锦龙老师绕整脚卡海那过来哈。那如果说你感觉袂得动用哈，是冇卡很够，像我一样，溜溜的卡起来是走的哈。太高了，听听啊，你都走一遍了哈。来手，好，吸气，吐气，整脚。很好，来吸一口气，吐气，左脚。哦，肚子会用轻轻哦，不要凸出来哈。好，来吸气，吐气。好，来吸一口气，左脚。好，再来一次哦，吸。很好，来吸气，吐气。好，过了一遍了哈，吸，整脚。好，来吸一口气，左脚卡起来。好，我们可以速度稍微再快一点。好，来吸气，整脚，来左脚，很好。来吸气，整脚，好，来左脚，好。那我们停一下动作，我们也走哈，就是让我们的下肢可以更灵活哈。一样，两只脚，我们一样想象体内有一只时钟，哦，你数寸出来。然后吸气的时候，我们左脚当成是时钟的正中心。好，来吸气的时候，吐气的时候，整脚踏出去，在12点钟方向。好，来吸一口气，吐气，肚丝出力，绕脚收回来，很好。然后吸一口气，吐气，2点钟方向踏出去，身体的重心要推出去哦哈。好，来吸气，吐气的时候，脚竖转来。来吸一口气，吐气。3点钟方向，好，吸一口气，吐气，脚转来。好，来吸一口气，吐气往4点钟的方向哦。好，重心要往后，嘿，好，来吸一口气，吐气的时候转来。好，接下来往哪一个？往6点钟方向。好，来吸气，吐气往6点钟方向踏落去。很好，来吸气。吐气，go，来转来。好，现在我们要往7点钟方向。好，吸气，吐气往，7点钟方向踏落去，重心要移到右边。好，来吸气，吐气，go转来。好，手慢慢变下来。也稳，左脚来挺痛，所以整脚踏把时钟的正中央。好，来数，卡起来。好，吸一口气，吐气，往12点钟方向左脚踏落去。好，吸气，吐气的时候肚子出力，左脚转来。好，吸一口气，吐气往11点钟方向踏落去。好，来吸气，吐气的时候，收回来。好，来吸一口气哦，吐气，肚子出力往9点钟方向。很好，来吸气，吐气，脚竖转来。好，吸一口气，吐气往8点钟方向，重心往后，平安夜左脚。好，吸一口气，吐气，转来。好，再来往几点钟？6点钟方向，来吸气，吐气往6点钟方向踏落去。很好，来吸口气，吐气再回来。好，再更大的角度哦，吸气，吐气往7点钟方向踏落去。好，来吸气，吐气给我转来。好，数表下来。接下来我们就做连续的动作哈，来数。好，预备，做得开始咯哈。来，12点钟转来，2点钟。转来，3点钟
转来，重心要跟着我们的右脚移动哈。好，来6点钟，7点钟回来，好，手平下来，往左脚，好，手卡起来，好，12点钟，11点钟，然后9点钟，3点钟，对，很强哈。然后6点钟方向，很好，好，再大一点，回来，手表下来，这个动作呢，对我们下肢的灵活度、平衡都有很大的帮助。只不看呢，手在那走走看哈。那接下来呢，你用到手插满你绕耳，然后吸口气，吐气的时候呢，整个扛出去。好，重心放在右边。好，吸气，吐气的时候，左脚溜溜的卡起来。好，再放下来。你整个狗收回来。也往左偏哈。好，吸气，吐气。整个卡起来。很好，再回来。要往整个哈，跨过去，起来，go踏落去，回来，左脚抬起来，动好，过了一遍整脚卡起来，很好。那如果说你听不懂，你所以走好慢点脚个变下来，过一遍，加油，整脚卡起来，很好，变下来，左脚卡起来，收回来，来慢慢变下来。接下来你要走深蹲，让脸拱妹的动作哈，两只手自然的放在身体两侧，然后吸一口气，吐气的时候慢慢的哭下来，膝头莫翘过你的脚趾头哈，然后吸气，吐气的时候手往上升，然后脚攀脚掌就得稍微拧起来，然后吸一口气，吐气，go下来，那打这个走一遍哈。好，来吸气，吐气往下。好，来吸气，吐气往上。稍微拧起来。好，吸一口气，吐气，手变下来。你搞了一遍好，来吸。哭下来。好，手往上拧起来，再放下来。好，搞了一遍来吸气，哭下来。好，来再数。升起来，好，来吸口气，吐气，变下来。好，注意每排哭。好，吸气，手撑起来，好，脚妹拧起来，好，再变下来，很好那继续，再来，你手来走，两只脚让肩膀同宽，两只手打开来，然后吸口气，吐气，整个扛出去，然后做弓箭步。然后这时候我们的身体重量是不用你的整脚。好，来吸一口气，吐气，再回来，搞了一遍了哈。手打开来，左脚扛出去，弓箭步，好，重心放在左脚。好，来吸一口气，吐气，给变起来，放下来，走了一遍哈。来吸，扛出去。好，再收回来。好，以上就是 NGME 的轮动。大家只不卡尽量自己做轮动，你的身体才会比较健康希望大家长了聊。